前辈，我给你带了老婆饼。前辈，前辈在睡懒觉啊，还是不要叫醒他了。睡着了的前辈和小猪一样，真可爱。就这样，就算没有带助听器，我也还是能听到一点前辈的呼吸声。前辈一定很累吧？为了罗德岛，前辈付出了那么多，说不定在梦里也是在操劳未来的事情。不是这样的，前辈，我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耳朵就被吸上去了，这说不定是原始病的副作用。哎，前辈是在说梦话吗？再听一下，应该也没事吧。前辈，是梦到我了吗？不知道在梦里前辈在和我做什么呢？前辈居然知道我今天带了老婆饼吗？没想到做事那么果断的前辈居然喜欢吃老婆饼。前辈，我醉的，我其实就在你身边。前辈，我也爱你。